我是 YouTuber 露露露。近期这两周，露露发现周围有一大堆人都在各种刷地层、刷宝，刷得不亦乐乎。如果你也是想体验割草刷装的乐趣，这几天露露也在 Google Play 上滑了几圈，找到了一款很棒的替代品，那就是这款刚好在进行上线一周年改版的《月兔养成》。这款游戏虽然是简单的放置型手游，不只是有着爽快好上手的动作割草玩法，装备养成和副本挑战的乐趣也都一应俱全。更棒的是，它是超可爱的日系画风，所以今天就让我们趁着它改版的机会，一起来为大家介绍一下这款游戏，顺便讲讲它改版的内容与各大好康活动吧。月兔养成的故事其实还挺单纯的，玩家扮演的主角是一只月兔，叫做林，负责守护月亮和月光。某天黑夜势力入侵，夺走了月光，而玩家就要扮演林，拿起那把长得很像杵的火箭炮，想办法射爆满坑满谷的敌人，把月光夺回来。游戏的基本玩法就是大家都很熟悉的俯视角 ARPG， 玩家可以控制林在地图上移动，他会在停下来的时候自动出手攻击附近的敌人，同时也可以主动配置各式各样的技能到右下角的快捷栏位中，让林能更有效率的清怪。而随着你杀的怪越来越多，林也可以捡到一大堆经验值、金币或是武器强化材料等等的掉落道具，这个时候你就可以打开选单，强化林的等级，还有攻击力、生命值，又或是暴击和攻速等等的基本属性，想办法将机体强化到一定程度后，就能够挑战突破每一小关的黑暗试炼，好推进进度，如此反复将角色变强，看着攻击数字和身上的装备一步步提升，这就是这款游戏的核心玩法咯。而月兔养成可不是那种无脑强化攻击力和生命值就能靠机体硬凹过去的游戏哦，想要快点提升战力，还是有很多诀窍和养成方法的。首先来说说武器吧，武器是影响攻击力最直观的部分，除了尽可能想办法拿到更高阶的武器，以及利用武器强化石来强化武器之外，每把武器都还能触发所谓的特殊持有效果，你可以消耗掉这些武器当作材料，用来启动对应的特殊持有效果，像是几率性的打出额外的伤害，又或是提升金币和经验值获取量等等，这些能力都非常实用，所以在有更高的武器的时候，一定要想办法启动这些特殊持有效果哦。但如果你的武器阶级太高，不容易靠单抽抽出高级武器怎么办呢？没有关系，官方也考量到了这点，并设计了合成系统，让玩家能够一键迅速合成低阶的武器，将之转成高阶的武器，且会自动在尚未启动特殊能力的武器上停止合成，让玩家能够井然有序提升自己的装备。而另外一个核心养成玩法当然就是技能咯，在月兔养成中有着数十种不同的技能，除了跟武器一样有着稀有、珍奇、史诗、传说的分阶，每个技能的性能也相当不一样，且技能还能够透过觉醒获得觉醒效果，又或是互相组合来提升，所以说绝对不是硬塞一些传说技能就能打得比较快哦。例如现在比较推荐新手的冰冻 CD 流，就是以史诗阶级的冰冻星星为核心，搭配冰寒爆裂、冷冽盔甲、暗黑星星等技能，就能组成一套几乎无缝的冻结系技能循环，冰完了爆炸，爆炸了怪死翘翘，死翘翘又捡其他技能的 CD，一轮下来大幅增加玩家用技能清怪的效率。像露露手上虽然也有比较强的传说技能，但比起这种主要用史诗阶级组成的套路，全部硬塞传说的速度其实也并没有比较快，这部分就很有 ARPG 搭配技能 build 的特色，而且后期还能够透过搭配不同的技能符石和技能宝石来进一步强化这些技能的效果，组合起来可以说是千变万化，超级多元的哦。如果你是跟露露一样新入坑的玩家，不妨就多多尝试看看不同的组合吧。另外除了以上两种比较重要的养成系统之外，在玩家的等级更高、进度更后面之后，还可以陆续解锁辅助用的宠物和伙伴，以及宛如超级变身大招的超越等系统，但这部分可能要放置到好一段时间才能体验到，且也比较属于后期玩法了，就请想入坑的大家自己去摸索一下吧。而想要培育角色、技能和武器，当然不可能通通只靠放置，所以游戏也设计了各式各样的挑战内容，让玩家能够刷到自己想要的材料。例如在刚开始，玩家就能够开启宝物副本、技能副本、金币和经验值副本三种不同的成长副本。虽然这三个副本一天只能进去三次，但只要通关某一个难度，就能够使用扫荡来快速通关，很容易就能够获得大量的红宝石、经验值还有强化石等等基本的材料。其中露露最喜欢的是金币和经验值副本，这种只看攻击次数的副本对刚刚提到的冰冻 CD 流超级友善，随便打打都能够收获一大堆的金币和经验回来，等级根本用飞的。而另外一种初期可以接触到的内容就是守护者之塔，这是一个在四个角落各有一座塔的内容，这四座塔会强化抢中怪物的能力，所以玩家必须抢先破坏这四座塔，把怪物的 buff 抢过来，
这样就能顺利清理场内的敌人，且只要通关这个内容，还能够拿到守护者之力的力量结晶，大幅提升自己的被动属性。当然，游戏中有超强的世界首领给玩家测试自己的极限输出。虽然这个玩法一天只能够领一次奖励，也需要稍微走位一下，但只有这里可以拿到特殊的暗黑货币，可以拿去买技能符石或是时装券等不容易入手的道具。其他还有深渊、突袭、超越的空间等等，需要高等级才能挑战的内容。同时，官方也提供了任务、各式各样的通行证以及各种委托发送的奖励，几乎每天都有抽不完的武器、技能和宠物等着玩家来把他们带回家。所以除了挂网之外，其实玩家每天还是有很多事情可以做的哦。尽可能每天都上线收个菜，你家的小偷度自然就会越变越强咯。而在这次的改版中，除了开启了新的伺服器，让喜欢拼排名的玩家可以从头来过外，官方也无缝接上了庆祝游戏一周年的活动。这次的活动总共有六大玩法。第一个是类似登录奖励的插图拼图，只要完成这16张拼图中的各种任务，就能够拿到拼图碎片，借此换取红宝石和其他的奖励。几乎都是靠每日登录和看广告就能轻易入手，只要是入坑的人早晚都能解到吧。另一个活动是随意转换符石，可以消耗活动送的符石转换锤子来打造一颗技能符石，是平常难以入手想要符石的人可以快速入手的机会，相当难得哦。而不管你有没有开启同伴系统，在第三个活动月之国派对大作战中都能够操作新伙伴美狐，这是一个简单的活动副本，玩家可以操纵美狐击败大厅内的哥布尔，而且一开始能挑的技能是有限的，其他的强化能力和技能必须在战斗中用，类似 Rocklike 游戏的方式取得，有点考验玩家的配装。随着击败的哥布尔越多，就能够使用途中获得的钥匙开启宝箱来取得各式各样的奖励，而且这个玩法还能够透过反复游玩解锁更多的技能格哦，根本可以当成美狐外传来玩了。而接着当然就是活动商店咯，在活动期间玩家可以透过打怪或是其他活动获得一周年纪念鸡尾酒这个特殊的道具，而这个道具可以拿来交换三名角色的时装和传说宠物等等的奖励，可以说是赠送的相当大方。至于剩下的两个活动，宠物养成活动和抓住狐狸，目前因为还没有开放，所以洛洛还没能体验到，但看起来应该是一个与宠物养成有关，而另外一个可能是简单的小游戏玩法。同时官方也推出了活动成长委托，让玩家能够借着这次一周年的机会快速升级。总而言之，想要看新伙伴美狐或是挑个时间入坑的话，请务必要在这几天赶快进场来体验一周年活动哦。月度养成一周年版本目前已经在6月15日正式更新完成，目前也已经在 Google Play 热门免费项目获得第一名的好成绩，正在寻找刷刷 Game 或是放置型游戏的玩家，现在就能到双平台下载，和洛洛一起来养成这只可爱的小月兔吧。也欢迎分享给其他对于月兔养成有兴趣的朋友，若是想支持洛洛的频道内容，也可以点击加入按钮来求包会员，或是点击超级感谢赞助洛洛杯鲜奶茶。最后喜欢这支影片可以点击喜欢给洛洛一个鼓励，而且每周一到晚上9点半更新影片。我是 YouTuber 洛洛，我们下次见哦。